我们是夫知道，我是阿凯，我是李欧。我们人现在呢在大理一老街的这个形象商圈的这个意识下面。其实今天这一集呢，顾名思义就是要吃大理的美食。其实大理呢非常的大哦，它整个人口总共占21万人，是整个台中第3大的行政区。可能从大理啊，然后到土城，然后到草湖，从主食到甜点到冰品到宵夜。那就来看看今天我们带你吃的店，你们有没有吃过？如果没有吃过的话，跟着影片走喽。我们之前呢来大理玩的时候呢，我们先吃了南门蒸饺。这一次呢，我们选了另一间叫做吉丰蒸饺，它有一个非常的大的优势，就是它1笼只要30块。这很便宜耶。可是应该说它也比较小颗一点点。可是学生下课后，或者是像有一些上班族可能会跟你大蒜加太多了啊，真的假的？很辣，我就很喜欢吃蒜泥。它真的是很精致哎，很可爱的样子。刚好可以一口。里面会有那个肉汁，如果你太大颗咬一半，那肉汁会流出来。皮不会太硬，很 Q， 刚刚好。然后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吃蒸饺一定要喝酸辣汤。真的，所有蒸饺店都要卖酸辣汤，蒸饺店也是。为什么啊？会酸吗？我觉得你应该觉得不够，我会再加醋的那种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全世界它不太酸，然后辣也一点点而已。我觉得这有点像杂菜汤的感觉，就是因为它没有太酸或太辣。维豆豆花这一间呢，其实非常厉害哦。它原本呢只是一个在夜市跑摊车的，然后在2001年，然后就开始跑，然后跑到现在呢，在静宜跟大理呢各有一间实体店面。那由你先品尝。好，它就是芋圆综合奶油嫩豆花。对，它综合里面的料非常多，有绿豆、花豆、红豆、薏仁、绿豆、珍珠、芋圆。好豆花吗？很豆香味，豆香味非常浓郁。然后它有点像会有点像豆花的感觉，不是？我说会有点像豆浆的那种感觉吗？就是很豆香味非常浓郁。这一碗就是分量也很十足哎，超大碗的。然后你吃下去的时候，你一开始我很纳闷说，到底鲜奶油的味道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后面。不是啦，它会在后韵出现。后劲吗？所以它前面喝下去，先是豆花的那个豆香味，对，然后再来是料的味道，对，然后推下去之后，奶油的味道要出来，会在后面出来，在鼻腔后面这样。我是先品尝到红豆的味道，因为红豆它滚的奶油味道出来了，是不是在后面？对，奶油味道出来了，在后面对不对？我们现在人呢在竹子坑这边，算是建民国小后面这边。这个有很厉害的短你3点开始卖，然后卖完就没有了。这叫你算是私藏，对，私房料理，因为3点开卖，有的时候1个小时就卖完了。刚刚老板说这家店已经开了40多年，然后阿嬷就是以前就是一直在这边，然后把这个味道传承下去。而且甚至在之前921地震的时候，因为可能会需要救灾的阿兵哥啊，然后他们来到这边之后，阿嬷也会免费的就让他们吃这个大面羹，然后让他们补充一点体力啊。好好吃，如何？好好吃！我跟你讲，它有很多的辣菜包，这个是一点点辣的辣菜包，小辣辣菜包，这个是辣到你妈妈的辣菜包，大辣辣菜包。对，它跟我想象的短林鸡不太一样，我有点以为是有点像羹面。捞米那种感觉。对，我原本以为是捞米，它其实不太是它光是面的那种面条跟它的汤，因为捞米可能会比较割一点，可是它的汤其实是清澈。它一碗料多实在，35块铜板价。我2个太棒了。这碗真的推荐给大家，不常吃有没有大面羹，欢迎你们来尝尝看。我觉得我们爆出来之后会被骂。这是我的店干嘛这样吃？好吗？可以分享给大家吃啊！我们也是很想要吃吃看好吃的大面羹。我们现在人呢在瑞城国小的对面，这边是阿林有多厉害的阿林葱油饼，这边是阿林葱油饼，不只有葱油饼，还有就是这个猪肉馅饼，而且刚刚老板有特地提醒我，他会喷汁。
它这边已经卖了将近快30年了，而且它全部都是纯手工的，像葱油饼就是老板这样慢慢擀出来，然后猪肉馅饼是老板娘她慢慢燎出来。哦，我好喜欢那个猪肉馅饼，它里面有很多香葱，然后很多葱，那个葱的味道跟肉混合在一起。然后老板娘是这样一点开，料超多，料很扎实哎。我觉得葱油饼很厉害，它有厚度，但是又很脆。自己爱吃的那种葱油饼啊，我超爱吃这种。我爱吃的葱油饼是要很加蛋，有没有？然后你的是那种一大片，然后切成像披萨状的那种样子。对，这种东西它不用加蛋就很好吃了。知道。很够棒。交换。葱油饼呢，其实就是每一个人可能放学啊，或者是下班，对，学校而已啊，沿路就会买的一种小点心，然后买去补习班。我爱猪肉馅饼，真的，因为它的皮非常薄，但是料很多。我们找到各自的心之所向，直接交换是不是？我们现在人呢在太和园，这边有很厉害的藕冰。我超怕这种冰，为什么？是考验我敏感性牙齿的这种冰。可是我要跟你说一件很蠢的事，说，因为我是云林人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云林北港人。我们北港有一个里叫做草湖里，我爸超偶的地方，我爸是草湖里的人。然后我之前在外地啊，然后看到草湖蚵仔冰，我就跟我朋友说，我很骄傲这个蚵仔冰是我们北港草湖的。但是吗？我们现在来到了大理，才知道它在草湖庄，这里才是真正蚵仔冰的发源地，因为它是大理区草湖路204号，古地名叫草湖啦。对，然后但现在就是它分成2个里这样子，因为它以前在超藕蒸啊来，对，超藕蒸，它芋头的味道好香。但是虽然我的敏感性牙齿非常严重，我只能用舔的。但呢，很扎实牛奶的味道在我每一口的舌头舔下去的时候，会从我的舌尖传到我的舌根，然后散发到我的那个口腔里面。我觉得它的味道很棒。它这边是4颗30块，然后你可以挑选自己4个喜欢吃的口味。人生中那么多教训，他都不记取。慢慢吃，拜托你慢慢吃，好好吃，慢慢吃才可以品尝出每样东西的原汁原味。我们呢在美方蚵仔冰，不好意思，完全没有说话，因为这个冰很好吃，而且它很绵密，我觉得我好像在吃就是芋头。然后它就是一块一块，然后把它很扎实的变成了饼，好好吃哦！你有发现我在咀嚼吗？没有，因为它这个里面很多芋头都放。你知道以前这种蚵仔冰不是长这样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为了卫生，才就是变成一个一个这样子的包装吗？不然其实以前蚵仔冰就是一个塑胶袋，然后里面会有很多块，然后你用叉子插起来吃。应该说我所有的冰品里面，我最爱吃的口味就是芋头。因为我身边有很多朋友，他觉得芋头就是不可以成为甜点。我身边有很多朋友是踩这一派，因为芋头也是分2派，有没有？有人爱芋头爱的要死，有人就不爱芋头。火锅不加芋头什么的。对，但我就是很喜欢芋头变成甜点那一派。我在这里都可以闻到你那个花生香浓郁的香味。快吃。可以慢慢吃，好痛哦。又是一间大理的秒杀美食。我们在来到这边又有一点不同的心情，因为我们其实1年多前我们3周年旅游的时候就来吃过。对，然后呢，这一间是我们念念不忘的，因为它的料啊，或是它的皮啊，都是1等1的厉害。你曾经拍过一次吃普里7家肉圆，对。那你现在在吃肉圆，你的感受是什么？觉得不太一样因为这边大理的肉圆跟那个口感又不太一样，好 Q， 好有弹性的，让我吃肉。很喜欢笋子在那个肉里面的那种感受，它肉非常多，很扎实散发出一股淡淡的，是药膳吗还是什么那种味道？香，感觉就是也是有腌过有没有？对，我觉得是大理有很多回忆的味道，它就是一个阿伯，然后这样子一直用堆到1层3的那种蛙粿，然后1颗只卖20块，它就是都要这样子啊？蛙粿，堆到1层3的那种蛙粿。它这个霸王非常的好吃，这跟我们之前去那个普里的肉圆一样，他们都有一个加汤的习惯。对，然后这边也是卖完就没有了，有点像麻辣锅对不对？
带大家来到的是大理的立新路，这边呢号称是大川面，因为这边之前是大川自助餐，但其实也有很多人称这间为无名的当归面线，因为它确实就是没有名字，40多年来一直都是这样子。它的汤好香哦，偷偷喝了一口。汤好喝吗？这一碗当归鸭面线是70元，很澎湃。它总共有6大块，它的鸭肉不会柴。认真吗？我其实不太喜欢吃鸭肉，因为有一些鸭肉会柴。哦，我懂。它是有嚼劲的，但是不会柴。然后呢，吃这种，我喜欢吃当归鸭这种，我会叫一盘小菜。然后呢，我个人是很爱吃这个米血，米血非常非常的有弹性，滑嫩，卤汁太厉害了，好好吃！妈呀！我觉得我们这一集拍出来，很多大理人可能会揍我们，因为可能我把他们很多的隐藏菜单拍出来。哎呦，不好意思。我们刚刚说要带大家来吃宵夜，结果你不亏，独特口味烤肉。好了，我觉得旅程带有一点点遗憾，这样代表我们下次可以再来大理吃其他美食。其实大理很多东西就其实我们在做功课的时候啊，很多大理的朋友推荐了很多的店，但这一次因为店家的关系还没有办法全部拍完，因为大理的美食太多了，而且毕竟它这么大一个地方，而且我们现在拍的这些名单可能是我们朋友，虽然他是在地人，但也可能是他自己内心的口袋名单，也欢迎你们可以跟我们分享你心目中觉得好吃的店跟你的口袋名单，欢迎把这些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认识大理这个美丽的地方。那也欢迎跟着我们的餐点，跟着我们的行程跑哦。那么我们富不爱吃鬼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关注我们富知道。对，按赞、订阅 FB、YouTube、IG， 还有追踪我们哦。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